Hello， 大家好，这里是从来不欺负村民的小包。在现实生活中，你们应该看过视觉错位的图像吧？那今天我就要给你们带来30多个由视觉错位的图像组成的一个地图。那么这位就是这个地图的作者了。那我们废话少说，直接开始地图介绍吧。这就是我们的1号地图了啊。我们1号的地图是一个小恐龙。你们以前应该都看过一个小恐龙的视频吧？就是一个纸做的恐龙，不管你走到什么方向，这个恐龙的眼睛都会一直盯着你。这个图片应该就是模仿那个恐龙制作的。不过这个图不能偏得太远，如果偏到太旁边的话，就会导致这个错位一下就被看出来了。就像这样子啊，其实它刚刚根本就不是面朝我们的，是一个阶梯一样的图案背朝着我们。接下来还有30多个类似的图案，你们可以在看到你们觉得有意思的时候扣个1，如果觉得这个地图很普通啊，看不出来有什么厉害的点，你们就扣个2。那么接下来是第2个地图，第2个地图的话可以让我们感受到一个细微的亮度变化。你们仔细看，盯着这个黑色和草丛的交界的地方，会不会感觉黑色的这一块草丛比想象的要亮一点，而白色的那一块好像在发出黑色的光？下一个地图是一个直线地图，这个地图应该很常见了，我们可能小时候就见到过，就是通过线段上的一些图案来让我们把这个直线判断成曲线。如果我们把屏幕横着倒过来，会感觉这个线曲得更加明显啊。但实际上，如果你们用一个尺子或者是用手指头在屏幕上比划一下，就可以发现它完完全全就是直的。我们的第4个地图是一个小隧道啊，会不会感觉这有点像一个方块的样子？但实际上这个隧道的深处是很深很深的。不过我没有 get 到这个地图的视觉错位的点在哪里，这样子从底下往上看反而还好看一点，顶上的房顶变成了一个6边形，走到最底下的话是一个这样子的形状。我是感觉不太出来这个图厉害在哪里，不知道你们感觉如何？那我们继续介绍下一张地图吧。5号地图是一个3D 的球体地图，就是说会让我们感觉这个中心的这个圆其实是一个球，和底下的这些方块并不处于一个平面上。不过不特意去想的话，我没有感觉出来它有什么特殊的地方就是看了有点让人晃眼睛。那么第6张地图是一个建筑的地图啊，这个地图的话有一个台阶，台阶走上去之后是一个楼梯，楼梯上去之后是这个房子的第3层总共是一个3层的建筑至少我们在这里看起来是这样的。但实际上我们靠近的话会发现，其实它的这些建筑结构根本就不是连接在一起的，连这个梯子都是浮空的。这就是一个比较简单的视觉错位，站在我们刚刚的那个位置看到的这个平面上的这些方块会是连接在一起的。那么这里就是我们的第6张视觉错位图了，感受也比较明显，就是中心的这个十字比四周的这几个方块的位置要低，但实际上它们是在同一个平面上的。有很多创作者就在街头画过这样子的图片。这是第8张视觉错位图，你有没有感觉没什么奇怪的？但是实际上我们现在是低头看的这个图片，我们的背后是一面墙，然后底下那些建筑都是建在这个墙上面的。建造这个房子使用的是一些可以改变方向的方块，所以从我们这个角度看也可以像在地面上一样。那么这是我们的第9张地图，你们先仔细盯着它看5秒钟时间，5秒钟之后视线从最左边的红线转到最右边的红线，然后反复来回几遍，你会发现夹在中间的这些圆圈有上下移动的趋势。那么接下来这个是很多视觉盛宴里面都会出现的一张地图，我们从中间跳下去会出现周围的墙壁在旋转的错觉，看着感觉特别过瘾。这张地图就很神奇了，你盯着中间的白色的某一点看，就会发现其他十字中心都会出现一些黑色的点点，而且你的眼睛移动越快，这些点点闪动的频率就越快。OK， 那么这个是第12张地图，这个地图的话是左边一个村民右边一个南瓜，然后他们底下是一张桌子，地上还铺了一个地毯，这也是一个很典型的视觉错位。其实这个村民和南瓜的大小都是普通的大小，但是背后的那个桌子是放在远处的，所以在我们那个角度看就好像一张完整的桌子一样。这张地图我觉得是这个里面最神奇的一张地图了。我们先等这个场景加载完，然后点击一下开始，就会出现一大一小2个僵尸。其实我们以前应该看过很多类似的案例，我们换一个位置去看看。刚刚我们看到的僵尸其实就是这2个大小一模一样的僵尸，这主要是因为我们刚开始站的位置，后面的那个僵尸显示在这个洞穴的最末尾，就会让我们产生一种这个僵尸有整个洞穴这么高的错觉。接下来展示的这个建筑是一个椅子，你们看到的椅子是不是朝向我们的右手边的一把看起来非常正常的椅子？
但是如果我们一步步的向右移动，就会发现这个的椅背其实并不在我们原来看到的那个方向，因为它是纯黑色的，阴影不是很明显，而且顶上的这个柱子画的比下面的这个柱子要细很多，就好像它本来就应该在远处一样，所以就导致了这样子的一个视觉错位的情况。那么今天这期展示就先介绍到这里，由于时间的原因，剩下的内容我们明天再介绍好了。明天下午之前就更新下期，记得关注我哦。我是小包，我们下期再见，拜拜。